周总，这是你的午餐。谢谢啊，小安，多少钱我给你转过去。不用了，周总，大家也都没给。行，那你先去忙吧，谢谢。好哎，小安，你给周总去买饭啊？给我也买一份呗。还有我的小安，我都给你们再倒3个月了，凭什么没给？合作同事，别那么小气嘛。对呀，我们共事那么久了，就这点饭钱，别那么斤斤计较的。就是啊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行啊，就这么定了，快去吧。大家把手里的活放一放，我宣布件事儿。最近大家加班辛苦了，公司决定每个人加500元的餐补费。谢谢周总，谢谢周总。小雨和小李是组长，你们俩是800。谢谢周总，谢谢周总，谢谢周总。对了，你们俩的餐补我直接转给小安了。为什么，周总？我不同意。小安每天给你们买饭，你们也用不上这个钱呀。大家同事一场，共事这么长时间，别那么斤斤计较嘛。最近定了。